76人的保罗·乔治跟恩比德呢，可以说是组成了低情商二人组。最新的言论呢是保罗·乔治讲的，他说在快船打球呢，有点像在洛杉矶二队打球，主队是湖人队，二队呢才是快船队。你说讲这样的话，刚刚离开快船，是寒了多少当初支持你的快船球迷的心呢？不仅仅是快船球迷，你就包括管理层，当初为了交易得到你，付出了多个首轮不要说，还送出了年轻的新星亚历山大。你看亚历山大现在在雷霆什么级别了？你刚刚来到快船的时候呢，还怎么讲？他说自己从小就是快船的球迷，那现在刚刚离开呢，当初的小甜甜就变成了牛夫人了，是不是变成了洛杉矶的二队了？有些话呢就不应该讲，你就留在心里，你讲出来呢就是情商低，就是伤害别人，对你个人呢也没有什么好处。你这是不是想要找借口呢？说自己没有打出成绩呢，是其他原因呢？是不是呢？你当初季后赛刚刚输掉的时候，你在节目时候怎么讲？你就说我为了争冠呢，我宁愿牺牲自己的膝盖哦，这个什么意思呢？那你自己膝盖没毛病的，你说这个就是暗示呢，小卡可能可以打，但是没有尽力打，是吧？保护自己的膝盖，是不是暗示小卡呢？你这样的话讲出来，对整个团队的团结呢，对你个人的形象没有任何帮助，是不是？其实牺牲最大的是哈登，哈登自己本身进攻非常厉害的，都是以人串联球队为主，让你自己去攻呢，哪怕是小卡在场的时候呢，其实出手还是你保罗·乔治比较多，哪怕有时候比较铁呢，也是投的非常多。牺牲最大的绝对不是你保罗·乔治，你在防守端呢也没有做到100%，其实进攻端的戏份呢绝对是十足的，没有打出来呢，跟你自己的能力层次是有关系的。说实话，你到了这边跟恩比德搭档呢，我也是不是太看好。恩比德呢，常规赛刷一刷还可以，但是季后赛呢，一到季后赛就哑火。然后恩比德这个情商呢也是非常低，跟你呢也是很配的，跟保罗·乔治。你说奥运会詹杜库都老了，没有竞争力，你这样的话就不应该讲。你看最近2场比赛还不是老詹这个关键时候连续表现才拿出这个热身赛的，是不是呢？然后你还说什么？说自己如果说不是伤病的影响呢，可能能够竞争 GOAT， 你差远了 GOAT， 你现在是整个联盟历史呢带队成绩最差的 MVP 选手，最差都是分区决赛嘛，你就包括罗斯都是分区决赛，你现在呢仅仅是停留在次轮，而且每次一到季后赛呢就拉胯。你不要说伤病，你没有伤病的赛季呢，你照样是拉胯，是不是？然后最新的言论呢，我觉得更雷人，说什么呢？他说塔图姆夺冠是因为团队比较优秀，他说自己如果说是20中5呢，团队早就被打得稀巴烂了，不可能赢球。说塔图姆赢球呢，就是因为团队牛叉，如果给他这样的团队呢，他也能夺冠。这言论说实话，我们不要说是真的假的，有没有道理？多多少少有点道理。但是你说这话，塔图姆现在是你国家队的队友啊，你讲真的话，你怎么讲得出来呢？情商怎么会这么低呢？我就想不懂了。然后换句话说呢，你塔图姆虽然说确实团队厉害，但是塔图姆这2年自己的改变也是很大的，防守端亲力亲为，自己去顶内线，是吧？串联队友这一块呢，一点都不吝啬，把这个总决赛 FA MVP 都是让给杰伦布朗了。其实自己的这个转变是很大的，球权使用率呢是非常低的塔图姆。你这边恩比德呢，虽然说得分是不错没有错，但是你的球权使用率呢，你串联队友的能力是非常弱的。你的球权使用率是整个联盟最高，而且是断档式领先第2名的东契奇啊。你球一个人玩好了是吧？然后他还说自己如果没有人包夹他，他场均能得50分。恩比德自己讲的是吧？你得50分有用吗？你当初张伯伦得分多少分？是不是100分都得过？整个赛季下来50-60分，比比皆是。为什么整个职业生涯就2个总冠军呢？是不是？现在篮球是团队运动，不是你一个人抡的运动，是不是？你现在就一招最厉害嘛，就是骗犯规嘛。现在多多少少联盟呢还是有点照顾你，如果哨子呢稍微再吹的松一点点呢，啥都不是。你就在国家队跟陪练队去打的时候呢，还在骗犯规，各种喜剧人这个动作呢层出不穷，是吧？传球传给空气什么，大家都看在眼里。其实恩比德就那样，你就是新赛季跟保罗乔2个人搭呢，2个低情商的人组在一起呢。说实话，我也不看好你这个未来。可惜的是个马克西，我个人感觉呢还是比较有潜力的，是吧？你跟这2个人搭呢，不好说。东部明年呢，我还是看好这个凯尔特人跟尼克斯啊，这2个球队应该是能够争一争的。76人呢，我估计大概率还是打酱油的。